我们登录 APP， 目前可以看到已经处于盘前交易，纳指、标普、道指目前都属于低开。我们随便点击进入图表页面，我们可以看到这个位置。首先，我先把指标延长线，也就是说，在指标这个位置上方这里，目前是盘前半个太阳往上，盘前显示的数字就是盘前的涨跌情况。我们可以看到，目前盘前纳指属于稍微低开了一点，我们用手按住就可以看到对应的目前涨跌幅情况。同样，我们也可以选择下方的周期进行切换，下方这里分时图，目前分钟、小时、天数都可以。接下来我们先来介绍下方的功能图。首先我们看到指标的调用，指标的调用 APP 与网页端是一样的操作。首先我们看到这里，点击这个位置就弹出指标窗口，分为主图指标与副图指标。我们首先看到上方是搜索栏，也就是说我们想快速找到指标的话，可以搜索，比如说我们搜索主力，可以看到跟主力有关的指标就通通显示出来了。神龙主力、主力趋势、主力波段、疯狂主力都显示出来。而接下来就是收藏、特色、常用指标、常规指标。指标网页端与 APP 是同步的，也就是说你在网页端收藏也会同步到 APP 收藏。我们可以看到我这里收藏了好多。我们先看特色指标、主图指标，有灰色五角星，灰色五角星这个位置就是收藏，我们点击变成黄色，意味着收藏成功。点击取消，同样意味着取消了收藏。而想显示指标在主图上，我们只要点旁边，也就是收藏过来一点，打勾意味着你已经选择了。比如说我们可以先看到我打勾了挺多，的确蛮多，6个太多了，烟都画完去。我们可以看到我先延长显示，同样我们可以收拉点，也就是说指标它的操作跟网页端是一样的。副图指标也是一样，我们选择副图指标，比如说我们选择海底捞月掘金买点、波段点底。副图指标我这里已经超过5个了，因为 APP 它的画面有限，所以最大支持是5个。我们可以看到主力神龙，我先删除MACD 主力趋势、海底捞月，我们选择一下副图指标。疯狂主力买卖点，我们可以看到是不是显示出来了？显示出来了，缩小放大。整体而言，操作是很简单。接着我们看到旁边的报警，报警跟网页端设置也是一样的。我们点击可以看到弹出报警框。首先最上方的是关闭按钮，关闭按钮点叉就关闭了。首先上方我们这里显示的是 QQQ 的创建报警，同样我们可以在这里搜索股票名称，下来这里就是 QQQ 的创建报警。我们可以看到报警类型跟网页端是一样的，有3种 AI 报警、浮动报警、股价报警。AI 报警分为周期，第一步我们选择想设置报警的周期，比如说我就设置目前显示到小时。如果你想设大周期，点击这里有个下拉框，比如我们选择4小时吧。接着就是报警的策略，分为多头策略与空头策略。我们可以看到点击切换显示，绿色的是多头策略，它叠加了底部信号。空头策略我们可以看到是没有底部信号的。比如我们选择蓝色多头海底捞月，或者说全部勾选都是可以的。往下滑动提示报警名称，我们可以设置也可以不设置，如果嫌麻烦的话可以不设置，有特殊要求你也可以设置。比如我们设置一下叫做短线追涨，我们可以看到最后就是触发频率，触发频率可以选择持续与仅触发一次，
仅触发一次报警信号，触发完一次后，原来我们设置的报警就终止了。如果是持续，意味着报警信号只要出现都可以持续报警。当然，到期时间这里是默认选择，我们也可以直接勾选，也可以直接选择。比如说，我们选到6月底也是可以的。点击创建报警，显示添加成功。那么我们来看到，创建报警成功后，图表页面的右上角会有一个报警提示，跟网页端是一样。我们点击就会弹出窗口，显示刚才我们所设置的6月17日星期二所设置的，我们可以看到那只4小时。刚才我们不是设置了4小时，很多条报警。报警设置成功后，当出现符合报警条件的，首先在首页，也就是报警这个位置会出现提示触发日志，触发日志会提示你有多少条，像旁边这里社群一样，目前有2条信息，所以提示个2。当超过99后，就显示99加，旁边同样显示刚才我们所设置的报警列表，旁边这里显示刚才所设置的报警列表，我们可以滑动显示。同样，我们也可以清除，跟网页端操作是一样的。点击扫把这个 logo 就是清除，点击加号就是添加设置报警，点击搜索就是搜索我们所设置的报警的名称，还可以点击排序，按照创建时间先后顺序。同样，触发日志也是一样的，比如我们点击清除，就是把所有曾经报警过的全部清除了。如果你不清除的话，我们会默认帮你保存显示一定周期范围内，至少显示3个月以上。当然，你也可以搜索是一样的触发时间。如果想再次设置，点击或者说从图表页面也是可以的。而浮动报警也是一样设置的，股价报警也是一样，跟网页端是一样的。比如说股价报警，苹果我们想设置，比如说触发报警，我想设置到200，触发到200提示我，但是我想设置多条，也就是说我想设置多条报警，点击，同样点击，你想设置多少条都可以，只要点击下来，你不想设置就把它删除。而系统会根据目前苹果所处的价格自动设置你要设置触发到底是上涨还是下跌，因为目前200是大于苹果的股价 198.42， 所以现在是上涨。比如说我们设置150，说明是下跌。同样，报警名称可以设置也可以不设置，也可以设置一次，也可以设置仅触发连续触发，也可以设置时间，跟 AI 报警的创建是一样，我们设置同样可以看到了。接着我们先来看到浮动报警。浮动报警它分为向上追踪与下跌追踪，也就是上涨与下跌。这对于我们运用止盈止损或者说持股待涨过程中，针对上涨回调如何止盈锁仓是极有参考价值的。它的设置跟网页端是一样的。以最热门的稳定币第一股，它目前价格是 151.06。假用我已经买有它了，但是我持股比较紧张，上涨追踪嘛，那么我们就可以设置一个，比如说我设置它回撤 2%， 也就是上涨过程中只要回撤 2%， 或者说我多设置几个 3%， 我多设置几个啊1%、4%吧，再来个 5%， 我命名一个名字叫做止盈。到期时间我设置到月底，也就是说到6月30日之前 CRCL 在上涨过程中，它只要一路上涨，上涨过程中出现回撤 1%、2%、3%、4%、5%， 只要回撤符合哪个条件，哪个就报警。比如说我先设立创立，目前成功了，我们可以去看一下。
那么我们可以看到，我们刚刚所设置的几个浮动追踪报警列表，这里会显示起始价格、止损起始点。如果按照 5% 第一条啊，也就是说，意味着目前股价价格是 151.06， 而我的止损起始点价格是 143.507， 也就是回撤 5%。这是我的止损的最低点价格。那么在这过程当中，只要股价不断创新高，或者说出现上涨，那么对应的止损起始点它也会跟着浮动，它不是保持不变的。所以说 143.05 的止损起始点是最低点，而假若股价 CRCL 它没有上涨，就马上暴跌下来了。如果直接暴跌到这个 143.507， 那么就会触发报警提示我们。如果暴跌下来没有到止损点 143.507， 而在中途上涨过程中，也就暴跌过程中突然又拉升打了新高，比如说到170，那么我们的止损价格也会跟着浮动，只要它涨也跟着涨，这样我们就可以利润最大化，在你持股过程中可以锁住最大的仓位。而浮动追踪报警回撤比例我们可以随便选择，按照你的需求。同样我们还可以按回撤价格，比如说目前它的价格是151，那么只要回撤5块钱就给我报警。我们可以看到这里我来个7块，这里8块，就会对应的提示。我们先设置，那么我们可以看到第一条486，这里第一条 CRCL 上涨追踪按回撤价格8浮动止盈报警，起始点股票的起始点是 151.06， 止损最低起始点就是 143.06， 只要上涨过程中跟比例是一样的。比如说它涨到200不涨了，突然回撤到192，那么就报警了。也就是说它在上涨过程中涨到200，我们的浮动止盈的起始点也会跟着上涨，价格差距就是8，200减去8就是192，这样我们就可以利润最大化。整体操作它是跟网页端是一模一样的，不管是浮动报警还是股价报警。我们打开手机 APP， 目前处于盘中，我们随意点击一只股票，进入3倍做多半导体指数。接下来我们就来看到功能页面。首先在右上角，也就是搜索框稍微下来这个位置区域，有一个收拉功能，也就是可以引申股票信息或者展现股票信息。这个功能在多图的时候可能我们会运用到，比如我们采用多图模式，比如2个图的时候，我们可以看到目前我这里显示的是2个3倍做多半导体指数的 K 线图，多图功能，也就是点击 APP 右下角菜单功能弹出，我们可以看到有 K 线，有布局，有叠加，有比较，有回撤，有坐标轴。它的功能跟网页版在左上角的操作功能是一样的。那么我们先看到布局，也就是多图功能。多图功能因为手机画面比较小，所以没有网页端多图功能选项这么多，但是基本上可以满足所有需求。也就是一个图，目前就是单图、双图、2个图叠加。我们可以看到2倍做多半导体指数。如果我们想换股票，选中我们想换的上图还是下图。比如说我们想把下方这个3倍做多半导体指数换成英伟达，我们可以看到目前下方就是英伟达。同样选择周期，也可以直接选中后选择。如果想切换上方3倍做多半导体指数的周期，也是比如2分钟。我们可以看到目前上方就是3倍做多半导体指数2分钟 K 线图。同样我们还可以切换其他布局，因为可能有时候
我们采用的是 iPad， 那么同样我们也可以用4个图。我们可以看到目前是4个股票 K 线图，因为手机 APP 画面有限，多图的时候可能画面就没有这么大了。如果你是 iPad， 那么完全没有问题。同样我们也可以双图操作，整体3图也是一样的，单图操作整体是跟网页端是一模一样的。而第一个图表也就是 K 线的类型，目前有蜡烛图，还有曲线图，还有美国 K 线，我们可以根据我们的交易风格或者习惯自行切换。而接下来就是叠加与 PK。叠加，我们点击可以看到叠加经济数据、重大事件、财务数据，所有叠加跟网页端是一样，都是叠加在日 K 线上。我们选择利率，我们可以看就叠加了。接着就是 PK 同样也是一样的。我们可以看到目前3倍做多半导体指数，那么我们就 PK 英伟达。我先把黄蓝梯子取消掉。我们可以看到英伟达这里，黄色这个就是英伟达，在这里稍微右上角这个位置区域黄色，我们可以看到。短期来看的话 ，PK 它是根据时间周期统计一定时间范围内的涨幅比例，所以我们缩小放大的时候，你所 PK 的时候，它的涨幅情况会根据当时那一段的时间范围比例而定，所以是随动的。比如说我们想 PK 短期内3倍做多半导体指数与英伟达到底哪个强势，比如说我们想 PK 从5月30日吧开始到现在，我们把整个画面大致切换到这个位置区，我们就可以看到很明显短期内3倍做多半导体指数比较强，对不对？因为它的 K 线都在上方，而英伟达 PK 它这条线黄色线在下方。为了方便，我们甚至可以把3倍做多半导体指数变成曲线图，一目了然。同时我们可以多股 PK， 我们再 PK 一个纳指上去，那么我们就可以看到了纳指是这个位置区，我们可以看到纳指这个位置区。同样我们还可以 PK 比较，比如特斯拉，那么我们可以看到特斯拉这个位置稍微有点紫色，甚至可以再 PK 比较 AMD 最近好像比较强势，那么我们可以看到 AMD， 我把 K 线稍微换成蜡烛图吧，这样会明显一点。3倍做多半导体指数看来短期都是比较强势的，我们可以看到它的涨幅整体处于上方，对不对？上方。接下来就是 AMD 到英伟达再到纳指，最弱势的反倒是最近的特斯拉。通过 PK 我们就可以把个股，特别是同一个板块同一个概念，短期内哪个是比较强哪个比较弱一目了然。接着我们先来看到坐标轴，坐标轴目前分为价格坐标与涨幅坐标，还缺一个，因为这个版本没更新，还有双边坐标。双边坐标也就是左边是价格，右边是刻度值。我们可以看到目前属于涨幅坐标，只要我们手按住坐标上下滑动，是可以把 K 线上下移动，也就是它的间距它的大小，同样也可以手动移也可以了。我们切换价格坐标目前，而接下来就是回撤。回撤的话也是跟网页端是一样的，但是手机 APP 可能整个回撤画面会相对小一点，但是操作是一样的。首先我们看到，我们重新来点击回撤，我们可以看到下方的功能菜单栏，这个图标左下角也就是这个位置是日历，也就是选择回撤的时间。其次我们可以选择周期，目前我这里是日线，比如说我们选择1分钟，选择周期后，周期选定后，接下来我们就选择回撤的时间，比如说选择周一，因为小周期级别不可能选择时间太远。那么我们选择周一，我们可以看到是不是切换到周一了，鼠标放上来，很显然6月13日按钮这边是向左移动一根 K 线，这个是向前，点击中间就是开始。那么我们可以看到已经开始了，这里在动了。接下来我们可以选择速度，
跟网页端是一样的。比如说我们选择7倍速度，我们可以看到是不是速度很快。当然我们买入，比如说买入同样也是一样的，我们可以看到跟网页端一模一样。卖出跳转到最后，我们可以看到刚才买入卖出跳转到最后。同样我们切换周期，或者说切换股票，或者说关闭，那么回撤就结束了。要是想再次回撤，同样我们点击回撤，同时我们也可以把手机横屏，因为竖屏都可以回撤，横屏回撤就处于下方这个位置区，也是一样的，选择时间周期也是一样。菜单功能目前主要是设置 K 线类型、布局多图、叠加重要数据与个股 PK， 其次就是回撤，还有就是坐标轴参数。后期我们会增加功能，增加功能就是增加在菜单功能列表上，这样我们操作起来就比较方便了。最后我们来补充讲解一下多图功能，还有一个操作刚才漏掉了，也就是多图功能的时候，因为画面本来就比较小，我们可以任意设置不同的图表。比如说我这里是4个图，1、2、3、4个图，每个图它的主图指标与副图指标跟单个图的操作是一样的。比如这是3倍做多半导体指数，我想把海底捞月去掉也是可以的。比如我只想显示它的分时图，我们可以看到，同样我想把指标隐藏去，同样也是可以的。多图功能，你想操作哪个图表，那么我们就选中它，然后像单图一样正常操作就可以了。可能在 iPad 上或者说网页端，多图功能就比较清晰，画面会相对大一点，因人而异。后期我们再不断优化，同样我们都是可以自动随意的操作。特别是交易短线的时候，可能多图功能运用多周期意义就比较重大了。我们打开软件 APP， 进入个股图表页面，来看到划线工具。手机 APP 也是有划线工具的，在最下方，也就是周期旁边，这里有个画笔图像，这里我们点击弹出划线工具板。那么我们注意来看一下，第一个就是注解，我们只要点击就会弹出了。所有划线工具，比如说矩形也好，黄金分割也好，只要点击都会弹出对应的划线工具。太多了，我先删除，点击全部删除。我们先看到平行线吧，点击平行线。我们第一次点击的时候，再来一遍平行线，点击划线工具弹出来了。那么我们调整位置，只要我们点击就可以了。然后我们看到可以随意的拖动、移动位置，平行线是不是随意的？比如说我要画这个与这个拖动上去，这样我们可以看到是不是？如果感觉还不行，还可以拖动。同样，我们画注解，注解就是标记文字，我们同样可以拖动。比如说我标记这里，输入文字，点击，输入文字是按住，说错了，我们输入 CRCL， 短期可以持续买入，点击确认，我们可以看到，如果想分行的话，需要在输入的时候分行，我们分2行也是一样的。同样，这里我们还可以选择它的颜色。粗细粗细可能是画线的时候可以选择，比如说我们选择粗细，还有类型细一点。跨就是跨周期，点击跨周期，所有周期都可以画线。比如说我们画一个支撑压力吧，支撑，先画一个支撑跨周期，那么意味着在223这个位置，所有周期都有支撑压力的划线。我们可以看到我切换到2分钟了，或者说切换到30分钟了，可以看到223这个位置都有跨周期，也就是说默认是蓝色就是跨周期。如果点击取消，那么就不是了，只能在前面刚才我们所画的这个位置了。也就是说，原来你是在哪个周期画，它就恢复在哪个周期。如果点击跨周期，就所有周期，而旁边就是删除，删除的
也就是说，除了这里，也可以在画线的时候，比如说这里删除，删除是很方便。支撑、压力、箭头、通道线、射线、直线、时空尺，基本上吧。也就是说，我们常用的都会有画线工具。当然，后期我们也会不断增加。目前初期主要是安排一批大家运用的最多的。如果超过范围后，我们可以调动。当然，横屏也是一样的。比如说横屏啊，画线也是一样。只要点击上方，我们可以看到弹出这个工具条，工具条我们也是可以拖动的。最后我们看到旁边这里，也就是说点击画线工具，这里有个隐藏与显示，也就是说画线工具我们可以隐藏。比如说我们画了，我多画2个，随便，我们也可以把它隐藏起来。可能平时运用最多的就是支撑与压力，因为这个是分析最直接也是最简单的。支撑、压力，也就是水平线上随意的画动。横屏过来，它也是一样的。箭头，我们打开 APP， 目前正处于盘中交易。首先，我们看到 APP 是最下方的功能列表，功能列表右下方菜单，我们点击菜单，可以看到进入菜单页面，首先顶部就是个研中心。Today 4个7，我的版本是国王版。我们点击可以进入详细的个研中心列表。个研中心列表它会显示我们的版本，也就是我们的会员等级。我这里是国王版，有效期到2025年7月31日，准备到期，你也可以点击续费。点击续费，直接跳转到续费页面。同样，我们可以看到下方昵称。UID 就是我们软件的 ID， 如果软件出现技术问题，也可以直接复制 ID 给技术，技术是可以在后台查询到你的信息。因为 ID 这个 UID 是唯一的，你订阅后绑定你的账号就是唯一。接着就是修改密码、邀请好友、恢复购买、退出账号操作。我们重点说一下恢复购买，因为用被保跟失去订阅，一般如果是 APP 的话会绑定自动续费，可能有些同学会担心被扣费，那么你可以在这里点击取消。因为我这里是没有操作的，所以这里就没有点击的按钮。因为我这里是没有操作的，所以这里就没有点击的按钮。如果是自动绑定，这里会显示订阅管理，而不是恢复购买。恢复购买意味着我已经取消了自动续费，没开通自动续费，到期后软件就结束了。如果开通自动续费，准备到期的时候，软件就会自动扣费。接着就是邀请好友，那么我们点击邀请好友，也可以分享我们的链接给好友。如果你的好友购买后，那么你会获得对应的积分，20%的积分，可以用积分来购买会员等级、会员权限。分享越多，那么你的积分越多，那么积分越多，直接续费的时候直接用积分抵扣就可以了。接着我们看到个研中心完毕后，看到下方的快捷入口。目前快捷入口第一个是超级选股、视频学习、股票日历、VIP 订阅、设置，还有关于我们最常用的可能就是超级选股。超级选股跟网页端是一样的。首先我们点击进来可以看到，第一，选股范围跟网页端是一样，比如我们最常用的今日股王、拓1000强都有。第二，选股周期，不管多少分钟都可以。这里只显示1小时，跟报警一样，我们点击可以下拉展示所有周期，收起来。接着就是选股方式，多头、空头切换展示。多头的时候有底部信号叠加，空头的时候就没有了。我们点击蓝色多头，按底捞月，看有没有符合条件的。选股完毕后，我们可以看到19个，说错了。同样我们也可以点击排序，周期也好，
报警类型也好，因为刚才我们选择了加底部信号。同样我们也可以批量添加，也就是说当我们选出股票后我感觉都挺好，那么我们可以点击右上角这里是批量添加功能，直接就把所有的都添加。当然我们可以挨个的筛选也是可以的，批量添加到我的自选，操作成功。选股跟网页端的操作是一样的。而接下来视频学习，点击会跳到官网页面，视频课程跟官网操作是一样的。再过来就是股票日历，股票日历主要是2个，一个就是财报个股，即将发布财报的个股，我们可以看到6月17日盘后，首先股票代码、成交额、市值，我们点击同样可以排序。当成交额显示绿色，说明目前正在排序，由大到小，由小到大，显示是成交额。当市值变成绿色，显示正在排序市值，由大到小，或者是由小到大。同样我们可以排序财报时间，同样在右上角这个位置区有点6月17这里就是日历，我们可以筛选某一天的6月19日，我们可以筛选，也就是说可以筛选某一天的财报个股情况，也可以往回筛6月17日的。接着就是股票日历，股票日历就是统计，按天统计即将要发生的重大事件与经济数据，主要是能影响美股的，比如说6月17日星期二，所有时间都是美东时间，我们软件不管是 APP 也好还是网页端都是美东时间。灰色表示已经发生了，因为现在已经是12点26了，8点30已经发生了。而白色表示，也就是蓝色条目我们可以拖下来，是表示接下来准备要发生的，即将要发生的。接着我们看到 VIP 订阅，也就是会员购买。如果是在 APP 上购买，那么同样也是跟官网一样的，点击 VIP 订阅。VIP 订阅方案这里会显示对应的，但是可能就没有网页端官网介绍这么详细。不同平台可能价格不一样，但是权益、会员权益你订阅后都是一样的，所以可以多对比，可以直接从官网购买也是可以的。接着就是设置，因为我们在设置的时候报警，特别是报警功能，第一就是消息的通知，报警是可以提示邮件的，输入你的邮箱后，那么有报警的时候就会发送到你的邮箱，也就是信息通知。其次就是声音报警群聊，也就是社群要不要开启声音提示，还有价格变动有没有闪动都可以设置。其次就是 K 线的缺口可以显示 K 线，也可以不显示，也就是说1个、2个、3个、4个，其他的那么就不需要操作了。最后我们来看到最下方的消息，目前有重大消息、财报个股与系统消息，这里我们可以暂时先忽略，因为我们目前正在测试 AI， 到时会有 AI 信息的推送，可能页面版本有所改动，所以这里我们先不理会一些重要信息，我们可以直接在股票日历里面看到，或者是个股页面，在这里有一个蓝色的喇叭口，我们一点有个蓝色的小喇叭，就是信息栏目，就可以看到最重要即将要发布的信息了。